今天吃面条，你们都说我最近也不拼了，连辣椒都不吃了。今天我来吃个辣的，能不能换来你们一个双击？哇，是不是有点多了？哇，再来点辣椒油。双击能不能给我一个？来一碗麻辣味的面条，咱家铁子说这是不是最贵的面条？还是板板正正吃个大鸡排吧。老铁说这样会给我双击的。会给什么双击啊？这个视频就是有800个双击，每天给你整只8斤的大鸡排。真的？不骗我？绝对没有。来，咱家铁子，每人给我一个红心，看他这次骗不骗我。双击给我一个，每人一个。来6个斤落的海参，必须配上点辣油。哇，老公，我想吃个3斤呢。这个视频要是能有1000个双击，明天给你买只10斤的。真的？真的。好嘞，小伙伴们，双击吧。哇，看他说话真和假，给我一个双击。最近又瘦了，我老公说这个视频给我300个红心，明天给我整10个大鲍鱼。不知道真假。哇，底下内脏摘了。10个鲍鱼等你啊，双击给我一个。刚出炉的大披萨，今天来个狠的，上点红彤彤的辣椒，再来点绿的大蒜。咱家铁子，我这么能吃辣，一定要给我个双击，还不够。辣椒油，哇！看在我这么拼的份上，免费的红心，每个人给我一个吧。我都害怕了。双击给我一个。哇，太辣了！都说3姐最近不拼了，我来拼上一把。你们给我300个小红心，哇，有没有食欲？又辣又贵，双击给我一个。来一朵海菊花，哇！像不像那个大蒜？感谢大家的红心，让我吃到了龙虾。Thank you！ 哇，肥不肥？哇，还可以啊。龙虾不够大，咱家铁能不能再给我几个红心？我要吃个15斤的。哦哦，巴拉巴拉小魔仙，开！这可是真的大鸡排哦！咱家铁子来，好不容易整上一个，咱必须来麻辣口味的。加点辣油，再撒点。这个视频能不能有1000个小红心，就看你们了。太过瘾了。
感觉我手速可以的，给我个双击。哎呦，双击呀！哎，马上就能打开了。来一串滴噜嘟噜小灯泡，必须是麻辣口味的。哇，加点辣油。哇。能吃辣的给我点上个红心。猫眼螺，今天来吸一个。水是大大的多。这个。吸个爱心大虾，吸得出来你们就赏我一个双击。哇哦，超大的！双击。来个巨型龙虾尾，这个视频我先不要双击了。如果你们看我等会儿吃的过瘾，就赏我一个哈。浇点，蘸点辣椒面，不够。大家觉得过不过瘾？过瘾就给我1000个小红心。来一盘小蜗牛，拍拍蘸。大家伙儿，辣椒这么多，够不够你们一个双击？再加上点。最大的这一只。想吃个免费的红心，给我一个。为了得到好多双击，我一定要吃好多辣椒，有点多啊，太多了。再加点。这个视频能不能有1000个双击？每人给我一个。来只大虾，哇！马上开直播，速来速来！腌制了7期48个小时，我再尝试一个吸虾。等我吸出来了，你们再给我双击。还是失败了，双击不要了，怎么总是不成功？最近大家姐说我都不拼了，辣椒都不吃了。来，今天我拼上一把，够不够辣？再来是辣上加辣。哇，感觉够辣了，能不能给我赏我2个双击？哇，双击给我一个吧。